看看盐关镇老街。哦，这多少钱进的？一斤五块。一斤五块。这是湿的，你先烤一块。直接就往吃啊？那直接能吃湿的，你刷嘛？这是要的疼。你给我买三块钱的啊？买三块钱，三块钱没还一点点。我就尝尝呀。我这要尝你的，我不好意思的，我买。这点你尝了吗？我不要不要不要，你给我吃。这点不要尝。不要不要不要。这是四块钱的。好，四块四块八两。好，四块钱八两。嗯。我们没见过。你没吃过吗？这不是。从来没吃过。你没吃过这个，这后头都是让我自己愿意买的吃过。哦。我是安徽的，没见过，没从来没见，从来没见过。卤水大豆腐。卤水大豆腐的。这是江西的豆腐。哦。卤水的，哎，卤水大豆腐。卤水大豆腐。来。老。卤水老豆腐。哦，卤水老豆腐。直接吃。好吃，好吃啊！嗯，好吃嘛！嗯，来这块肉，哦，谢谢。那就是尝一下，嗯，这豆腐好吃。嗯，像我们家豆干一样的。嗯，豆腐干啥？哈哈哈哈哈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，啊，卤水豆腐。哦，卤水豆腐。卤水。嗯。都是锅烧的，不红叶烧的，不小样。我们家就只有我们南边一个，就是眼镜，眼镜多少钱？四块多，就是。哦，四块钱呢。手头好点点的。对，你给我介绍过。这把你问了，这个豆腐面最看。对，我们从路上当零食吃。嗯。我回家凉拌吃的。嗯，凉拌。啊，凉拌吃的，好吃。这都不好吃。一块给三个辣椒面。不三的，我给。不要！你写点，我就打哈，这就到慢慢。好了，不要。嗯。不要了。这点是你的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个大哥太能干。啊。必须得这个头和面你拿上。啊。哦。还有料子。辣椒面。啊，辣椒面好。这是辣椒、花椒，这是盐。嗯。哦。这样蘸着吃的吗？这就是蘸着吃。是吗？这是干辣椒面，这身上有的，这是。这点好吃。你蘸吃啊。好。谢谢。感谢。嗯，这肯定好吃，好，感谢了。哎，好，这再吃吧。好，感谢。好。感谢。就是叫什么？市场，这是市场，盐关市场。他这个老爷子也买大豆腐，讲一斤多少钱？一斤五块钱。嗯。嗯。老爷市场赚多少钱？要钱赚了。好，都是这个，还挖灰，都是这个。这是当地最繁华的一条街。豆腐给的，豆腐。长道豆腐，老豆腐，老豆腐给的，老豆腐，老豆腐。我经常吃的，老不人的。看什么都稀奇的。没见过呀。从来没见过。罐罐茶茶叶。美女，你好漂亮！洋芋搅团，是个日子。
他哦，他是个脚下去的，给他脚船。绕成鱼。哦。好重。讲话。这是土豆做的吗？哈。你讲话这还厚，你讲话他也听不懂。阿姨，这啥做的？饼豆儿没？饼豆儿粉。绿豆。哦，饼豆。绿豆淀粉。哎，绿豆淀粉。